近年来，娱乐圈内资源之争日益激烈，尤其是围绕明星番位演员在剧中排名展开的拉锯战，更是愈演愈烈。在流量为王、数据当道的今天，艺人的每一个曝光机会，每一项奖项提名都被粉丝们视为不可松懈的战场。近日，正午阳光尚未播出的重磅新剧《生命树》尚未定档，却已在网络上激起千层浪，焦点却不在剧情质量、制作班底或题材新颖，而是演员胡歌与杨紫之间的番位之争，以及背后粉丝力量的较量。据了解，一些杨紫的粉丝在社交平台上表现得极为强势，公开表达不满，甚至坚决反对胡歌参与该剧3大奖项的申报，理由是不希望他的存在削弱杨紫在剧中的主导地位。他们更希望胡歌甘当绿叶，为杨紫助力，为其声望加持，而不是与之并驾齐驱，甚至分庭抗礼。一时间，关于番位的讨论再度升温，是合作共赢，还是粉丝制造对立？是艺术创作的平衡，还是资本博弈下的权力角逐？而在这个争番时代里，真正的焦点或许不仅仅是胡歌与杨紫这2位实力演员之间的排名问题，而是整个行业生态所反映出的焦虑和变局。当流量绑架了作品的初衷，当番位高低变成衡量演员价值的唯一标准，那些真正专注表演、默默耕耘的艺人，是否成了缺奖的代价承担者？生命树的播出结果如何尚未可知，但围绕它所掀起的讨论，已经成为观察当前娱乐产业生态的一面镜子。究竟谁才是真正的主角？是台前的明星，还是幕后操盘的粉丝？这个问题或许比番位本身更值得我们深思。近日，正午阳光新剧《生命树》尚未开播，网络却已炸开了锅。话题的中心不再是剧情或制作水准，而是胡歌与杨紫之间的咖位之争引发的粉丝大战。随着一方喊出视帝沦为流量化垫脚石，另一方回击热度不是谁都能蹭的，2大粉圈的矛盾全面爆发，社交平台上一时间硝烟四起，热搜榜连日不断。胡歌的粉丝情绪尤为激烈，他们难以接受这位曾凭借《琅琊榜》一举拿下白玉兰视帝的实力派演员，如今却在番位上被边缘化。他们认为胡歌不该为流量让路，更不应沦为他人背景板，于是纷纷发起胡歌退圈捡垃圾的话题，表达不满与心痛，甚至有人愤然表示，宁可他退出娱乐圈去捡垃圾，也不愿看他自降咖位陪跑。与此同时，杨紫的粉丝也毫不示弱，强势反击称，胡歌来给杨紫做配角并无不妥，他这些年奖项寥寥无几，来合作是为自己增加曝光，蹭热度的怕不是我们。这一番话直接将争议升级为谁才是借光的一方。不少杨紫粉丝更认为，一部剧的成功靠的不只是演技，还有市场号召力，而杨紫正是当下最具热度的女演员之一。这场风波揭示出如今娱乐圈中番位咖位流量3者之间微妙而紧张的关系。明星的每一次合作背后，早已不是单纯的艺术创作，而是粉丝群体、资本方和平台之间的角力。生命树尚未开播，却已成为聚焦娱乐产业生态的放大镜，也让人不禁发问，在这场声势浩大的番位之争背后，真正被忽视的是不是作品本身？当前围绕电视剧《生命树》的舆论焦点，不再只是番位之争那么简单，而是被无限放大成了娱乐圈中2个深层顽疾的缩影：咖位癌与台教论。所谓咖位癌，指的是粉丝过度关注演员的地位排序，以至于将合作关系变成了权力斗争。而台教论则讽刺某些粉圈坚持认为自家爱豆必须是全场焦点，其他人存在的意义只是为了衬托主角的光辉。在这场纷争中，
胡歌无疑是被推上风口浪尖的一方。他并非流量时代的产物，而是凭借实打实的演技和代表作一步步走到今天。从《仙剑奇侠传》的李逍遥，到《琅琊榜》的梅长苏，再到《繁花》中风云变幻的宝总，胡歌用一部部口碑与收视双赢的作品，牢牢奠定了中生代演员的标杆地位。2度获得白玉兰最佳男主角，更在釜山电影节收获亚洲内容大奖影帝殊荣。这些奖项和国际认可，不只是荣耀的象征，更是他演绎能力和艺术含金量的认证。正是这样一位实力派演员，如今却被部分声音贬为流量抬轿，甚至被贴上蹭热度的标签。这不仅令人唏嘘，更暴露出当前饭圈语境下价值体系的错位。当奖项与实力不再是衡量演员价值的唯一标准，而被热搜、粉丝体量所取代，我们是否也应停下脚步，重新审视真正的演绎出新生命树还未播出，围绕他的风波却已掀起千层浪。胡歌的实力毋庸置疑，但在这场咖位审判中，他成为了一个被推上舆论浪尖的中流砥柱。而最终能否以作品说话，以角色服人，才是打破争议的唯一出路。杨紫在中国影视圈中一步一个脚印，逐渐扎稳了属于自己的地盘。童星出道的她早已摆脱青涩标签，凭借多年来的不断打磨和多部爆款剧集的成功出演，成为了当之无愧的收视保障。特别是《香蜜沉沉烬如霜》和《长相思》2部现象级作品，不仅创下了惊人的播放数据，也让她牢牢占据收视女王的宝座，赢得了市场与观众的双重认可。尽管杨紫在商业成绩上屡创新高，其在主流奖项领域的空白也成为外界持续关注和讨论的焦点。截至目前，她仅在华鼎奖中获得过肯定，而被视为业内3大奖项的飞天奖、白玉兰奖与金鹰奖，却始终与她擦肩而过。这种口碑与奖项之间的错位，让不少粉丝既遗憾又不甘，也促使他们在每一次颁奖季到来时格外紧张，投入极大精力。这种现象也引发了一个更深层的问题，在流量与演技、市场与专业之间，演员的真正价值应由谁来评判？杨紫的角色塑造能力毋庸置疑，她在《香蜜》中演绎情感递进的紧密，在《长相思》中驾驭多层情绪的文小六，展现出的表演张力和代入感都极具感染力。但在奖项评选上，或许她仍需要一个能够真正打动评委、突破表演舒适区的代表作，才能完成从人气小花到实力派演员的真正跃迁。对杨紫而言，路仍在脚下，收视与人气已然傍身，距离登顶主流奖项的高峰，也许只差一部真正意义上的封神之作。围绕胡歌与杨紫合作剧集《生命树》的番位争议，其实远不止表面上的明星排名之争，更深层地揭示了当代娱乐产业中2种价值观的正面碰撞，资历派与流量派的较量。这场粉丝之间的激烈争论，不只是情绪的宣泄，更是观念的分歧，是一场关于艺术与商业何为优先的价值博弈。所谓资历派，往往推崇演员以作品说话，强调演技积淀、专业荣誉和艺术追求。他们支持的偶像，多是像胡歌这样出道多年、代表作丰富、荣获主流奖项的实力派。对他们来说，演员的咖位应该建立在作品质量、角色深度和业界认可之上，而不是微博热搜和饭圈应援。而流量派则站在另一个逻辑体系中，他们更加关注市场反馈和受众喜好，认为演员的商业价值不容忽视。排名、番位、粉丝数、带货力，甚至话题制造能力，都是当下衡量演员影响力的标准。杨紫粉丝的坚决捍卫正体现了这一思路，她流量大，剧集热，理应享有更多的主导权。
两种阵营针锋相对，正映射出当代文化消费中艺术性与市场化的永恒拉锯。一方在乎作品是否能被时间铭记，一方则更看重即时的传播力与爆发力。这种深层对立，最终在番位、奖项、宣传语等细枝末节中爆发，成为了全民热议的焦点。生命树之所以成为焦点，不仅因为胡歌与杨紫的合作具有话题性，更因为它不经意间成为了这场价值观之战的载体。而最终，这场风波能否被真正作品的品质所平息，也许才是对双方价值取向的最佳回应。胡歌的演艺之路堪称业界楷模，他用时间与实力铸就了一个演员最理想的职业曲线。从《仙剑奇侠传》中英俊洒脱的李逍遥，到《琅琊榜》中隐忍深沉的梅长苏，再到《繁花》里沉浮人世的宝总，胡歌不断突破自我，将一个个角色演绎得深入人心。正因如此，他不仅成为观众心中的白月光，也在业内赢得了广泛尊重与认可。他的奖项履历可谓星光熠熠，金鹰奖、白玉兰奖、亚洲影响力大奖，一个个沉甸甸的荣誉，既是对他演技的肯定，也是他扎实演艺根基的写照。尤其是近2年凭借电视剧《繁花》，他再次斩获白玉兰视帝，成为继《琅琊榜》之后再次问鼎该奖项的演员。这种连贯性的专业认可，足以说明他不仅是偶尔的灵光一现，更是经得起时间考验的中生代力量代表。但胡歌的影响力并不止于荧幕，他曾被生态环境部邀请担任特邀观察员，积极参与环保宣传，关注生态议题，身体力行地将公众人物的影响力用于公益领域。他在镜头外展现出的责任感与担当，为演员这一身份增添了更多厚重的人文意义。在这个充满喧嚣与追逐流量的时代，胡歌的存在仿佛是一股清流。他不急不躁，不靠炒作博眼球，而是一步一个脚印，以作品立身，以行动致远。他的成功不仅来自表演的纯熟，更来源于人格的沉稳与对社会的积极回应。这份演技与责任并重的力量，正是当代中国演员中最难得、最值得珍惜的品质。尽管胡歌的职业生涯一直备受肯定，许多观众也始终对他的作品抱有极高期待，但近年来他在剧本选择上的方向却引发了不小争议。自县委大院以来，他多次出演以主旋律为核心的现实题材剧集，如正在热议中的《生命树》，令部分粉丝感到困惑甚至失望。他们认为，这类题材虽然正向积极，但在艺术表现力和剧情张力上往往趋于平淡，不利于胡歌展示他曾在《琅琊榜》或《繁花》中展现出的深度与复杂性，反而有自降格调的嫌疑。雪上加霜的是，去年胡歌原定出演的医疗题材剧《南丁格尔先生》引发巨大争议。剧方原设定是致敬南丁格尔精神的女性护士主角，后却将主角性别更改为男性，并邀请胡歌出演，引来网友集体反弹，认为这是对女性医护群体的不尊重。在舆论压力下，胡歌最终退出项目，但事件本身仍对他的公众形象造成了不小冲击。一系列风波叠加，使得一向以口碑稳健著称的胡歌，也罕见地经历了形象上的滑坡期。与胡歌的剧本争议不同，杨紫则面对着另一种顶流困境。尽管她自小出道，演艺生涯已有21年，先后交出《战长沙》《香蜜沉沉烬如霜》《长相思》等多部现象级作品，收视和热度双赢，但在主流奖项的评选中却频频失利。他至今仅获得华鼎奖和金凤凰新人奖等中等层级的肯定，而面对飞天奖、白玉兰奖和金鹰奖3大奖的评委会，却始终未能成功突围。尤其是在2016年，他在《欢乐颂》中饰演的邱莹莹令人印象深刻。
获得广泛好评，却最终输给了同样当年的流量代表迪丽热巴，让不少粉丝愤愤不平。尽管部分人质疑奖项的公正性，但现实是，哪怕在存在争议的评选中，杨紫也仍未站上领奖台。这样的成名却缺奖现状，成为了横亘在她演艺之路上的一道难题。